都把记不纯字面翻译。搞吧，植物台语怎么念？植物的台语是什么？就旁现代人上下班拢做香港的，为了给家己一个点点啊舒适的空间，真侪人拢会伫办公桌的顶悬放信笔来按捺不足的心情。其中上介侪就是多肉植物，相信大家对因拢未青分，因为真侪人会将仙人掌放伫电脑的边仔办公。听讲，佮有吸收荧幕辐射的功能哦。多肉植物会这么受到上班族的欢迎，是因为因无需要定定照顾，因有正大的根，内底有满满的水分。试甲问看卖咧，是毋是有一种做八甜的感觉咧？小编成功办公，现做时又个是大家表演的时阵啊。肉这吉布都把记不纯字面翻译。搞吧。对，那植物呢？植物，底部，搞吧，底部。搞吧，植物台语怎么念？我不会，懂不是台语。那是动物。植物，搞吧，底部吧。把上最的植物，这吧，我不会。多肉植物的台语是什么？这吧，植物。肉是把，对，多把植物在那吗？我大概敢若差一点点啊，就讲到安尼。真侪人拢回答讲，甲肉有关系。到底多肉植物正确的讲法是啥物呢？赶快进来请教老师。咱是袂讲坐肉啦，因为咱坐来讲，就是不一定是讲伊的厚度嘛。不过咱讲迄厚肉食物，主要是讲伊的迄个厚度较厚，来叫做厚肉食物啦。因为就是讲，咱若挽一片叶啊，放伫桌顶，啊，甲挽一片迄个芦花哦，放桌顶，伊会看起来加足厚的。咱像一本册，甲一页来比哦，伊加足厚的，所以咱就该叫做厚肉食物。厚肉食物的生长有百款，因为安尼，还有人讲因是进化到上高级的食物，想袂到连台语拢这么特别呢。也毋过讲到食物，大家拢知影，因会散发出一种芬多精，这其实是食物一种自我保护的机制，较袂臭烂去。研究佮发现讲，芬多精会增加咱人的免疫力，佮有消毒疲劳、稳定情绪的效果。好啊，小编讲煞咯，又过来考考问下大家啊。这根。很多根，乱念。如果照字面翻译就是分多精。分多精，分多精哦。不会，就旁我是不是念错了？旁边就这，旁边是这样讲的。看起来这题有样较困难哦。其实芬多精是一种外来语，是食物派生加小麦 cider 合起来所产生的派生 cider， 所以才有食物风味能力的意思。正确的台语讲法，嘛是请老师来甲咱指导一下。芬多精哦，这是对于英语的音改翻来啦吼。啊，咱台语本来就无这个物件嘛吼，啊，华语照音改翻做芬多精，啊，咱感觉这个名翻了袂歹，所以咱就照伊的字去改念做芬多精，就无过去找另外一个名，所以就是照华语的芬多精，咱用汉字的台语音来改念做芬多精。食头路的人，逐工无用气气，爱洗自由，莫互家己伤过疲劳。放假时阵去爬山，也是去公园行咧。大大甲舒一口气，体验满满芬多精，感受大自然的礼物。咱今仔这个新词的讲到这，大家看煞，唔通搁干那坐伫电脑面头前，赶紧爬起来行动一下，去公园行洗洗咧。